这是一个适合中国胃的减脂餐，让你一锅出搞定一整天的饮食。这些是今天需要准备的全部食材。接着起锅倒15克油，等油烧热，下入洋葱丁，小火炒出香味后，把鸡胸肉倒进去，一直炒到表面金黄，再下入去好皮的番茄，淋上一碗提前调好的酱汁，翻炒几下后下入嫩豆腐，盖焖煮2分钟。快起锅的时候淋上1圈淀粉水勾芡，最后大火收汁就可以了。然后把这些食材全部分餐成3份，蔬菜就搭配点凉拌青菜，还有一小锅昨晚上煮好的关东煮。这些食材都是减脂期可以放心吃的，我每天都会更新好吃的减脂餐，减脂期的朋友给个关注吧。